家好，我的拆机大军来了啊！人家送酒了，送到家门口了。要是不知道俺家给哪儿，俺家这儿有点偏小，去接接他。行了行了。啊，我去我去。还到了，人家都就到拐弯的地儿不着家了。哇，一车，先给鸡帮浇了，要不然它光飞。快浇两杯了。那鸡屁股咋没毛啊？哎，都浇一杯不？浇一杯啥意思？咋放哪来了，尖子？浇一杯往里倒。还有尖子没了？还有有还有小尖子呢，去拿呗。去拿了。里没了。没有了。我拿过来个。还有个小的篮子来了。对，这啥颜色的都有啊？还有白色、青白色的嘞！哇，这回可够你们跑的。哦，小柴鸡一点儿。你今儿晚上到底买个车的？都漂亮，太久太久都是小的。他为啥屁股上都没毛？咦，下来都拉屎。哇，看人这猪，遍地跑的，真喜欢人。这要是收集了一天得收多少啊？刚才这个树塌到头了，有个酒今天中午都给翻了。哇，这后来还得捡菜叶，那吃了可不能断了，一断你们都不翻蛋了。嗯，这还用呢，啥都会用不用啊？啥啊，人家说不咱跟那个给他铲住那个土啥土霉素。那这酒还歇不认生了，一下来都开始倒事了。那就要去给他豁点福吧。这是昨天磨了面剩下的麸，我感觉这一药都叫他们吃完了。板板，小板板。哇，三车完了。我就这看，遍地是鸡，这一百只还挺多的。哎，给他往那一搁都中，叫他们去。看这满地的鸡。这小柴鸡是真小，是真厉他们。你看，它是论斤称的，然后拉了估计一百只之多不少，估计再有130到150只之间。看这鸡子，这个也挺好看的。嗯哼。真是看出这满地在跑的鸡，真是喜欢。我的养殖生涯开始啦！哎呀，吃吧，今天晚上我等着收鸡蛋了啊！翻蛋了，还热住了！哎鬼，这鸡蛋那么小啊！那小柴鸡儿，哇，刚拉回来就翻蛋了！两口口了！啊，你摸摸！哎呀！哎呀，又开始试鸡蛋吗？还是你这？又试个鸡蛋，黏糊糊了。试鸡蛋了，这一看这酒放这儿。他咋进那儿了呀？他从屋里飞到窗那儿了。哇，这真是酒一多乱飞乱跑。这啥着？这叫自投罗网。今天中午吃你吧。吃你吧。给他开着，给他开着。这没有吃鸡蛋，那拍地跑啊！这我就是上花鸡蛋的啊，我是上花鸡蛋的，上窝的。
原来每天翻鸡蛋都是你啊，都是你给他翻鸡蛋呢。